行，你也行。谁能想到下一个有望冲击中国首富的竟然是死宅男人姚润浩。听他的创业故事啊，真的有种傻白甜出道创着创着就成功了的感觉。给不了解的家人们简单科普一下，这个经历传奇本身普通的男人姚润浩，36岁，折纸游戏创始人兼 CEO。 他凭借不懂就不懂的创业精神，一下子就打开了中国乙女游戏的大门。优秀代表作有换装类游戏奇迹暖暖，恋爱类游戏恋与制作人等。不是我夸张啊，这个马化腾的鹅厂见了都得避其锋芒，不然人也不会费劲的几乎挖走了恋与制作的全部原班人马。又是加钱又是加投资，搞出了一个光与夜之恋，结果最后还是被姚润浩的首款 3D 女性向恋爱手游恋与升空破局了。但其实他本人却完全没有领导者那种胸有成竹的风范，甚至有点清澈的呆萌。锅盖发型，圆圆的脸蛋，质朴的长相，搭配黑框眼镜，在苹果 CEO 库克旁边简直活脱脱一个新入职场的大学生。更搞笑的是身高有震慑人的1.9米，嘴里却说着中二社恐语录，员工在公司见到我不准打招呼，我怕尴尬。我相信会有善良且正直的人帮我管理公司。为什么游戏做这么简单？因为男的我们也不会。更离谱的是这么大公司的 CEO 2023年末竟然还被骗子骗走了好几万的线下活动费，关键过程中他自己还热情地报销了路费，因此他就有了傻白甜的名号。可就这么一个人，他是怎么成功的呢？说来你可能不信啊，他的初创团队都是在网上论坛找的，直到游戏做完了他都没见过团队的人。创业的初衷也简单到让人大跌眼镜，没有什么雄心宏愿，只是为了攒2个月前出去旅游。结果万万没有想到，女性向小游戏暖暖的换装物语还真的做起来了，甚至全球都有用户，8年狂赚了10亿。当年甚至入选2017福布斯中国30位30岁以下精英榜，现在更是身价百亿。有人说他看似呆萌的外表下却藏了一双看透市场趋势的眼睛，以及一颗想占据国内女性向游戏市场的野心。实则他本人之前对自己的团队评价是这样的，要么是女孩子，要么是能把玩家当成自己女朋友去细心对待的人。其实除了我全是女孩子，能够细心对待玩家的人就是我。人物是虚拟的，爱意却是真实的，难道这就是搞懂女人的男人最好命吗？看来除了不像霸总李泽言，姚润浩果然还是太全面了，我都有点被圈粉了啊，怎么回事啊？话说你玩过他的游戏没有？